小黄送送大黄。走吧，西江，跟我走。哎，还真上去了。哎呀哎呀呀！走吧，回家吧。走了，西京。回家，回家吧，回家吧，回家吧，回家，回家，回家。别压到你的脚啊！关门了，关门了。路上小心，拜拜。拜拜。哎呦！又过来了，这有什么好东西吗？让我看看这是什么好东西。嗯。哎呀！啊！啊！什么？什么、啊？怪不得我们怎么办、啊？这有只小猫咪，我们怎么办、啊？要把它抱回去吗？哎呦！怎么有只小猫咪在这呢？西京，我们看看这个小猫咪。西京发现的。哦，小可怜，看看，小可怜，冷不冷？先抱回去吧。哎呀，你怎么这么棒呀？你怎么发现了他呀？你哥哥先照顾你。哎呀呀！他一直在给他舔。哎呦，心情好暖啊！好狗。小可怜。你真的，他一直守着他。啊，掉出来！怎么回事？把他掉出来的。哦，心情好棒啊。嗯，没事没事没事，乖乖，找个小垫子。先在这儿啊，先在这儿。看看你，看看你，宝贝。哇，好小啊！很小，应该还没断奶呢。没断奶。姐姐啊，你怎么在这儿等着、啊？他关心。你这绳子也不解开。绳子。这是啥意思啊？这不是我那个绳子。不是吗？什么玩意儿？你这个拿的是？姐姐，过来。这个像条船，它会就待着就会暖和。好嘞，宝宝，完美。哇，这是什么绝美神仙啊？西京，大黄在里面看着小猫猫，好暖。晚安了。